風中柳絲樹懶腰，幾點水飛飄啊飄。誰能力抗勁風？為何梁木戰腰？柳絮卻可輕些掉。於世上，也知顛沛未能料。傲然笑，冷觀得失感燃了。風經雨急至危立，扁舟也可渡狂潮。以遊力搏千斤，淡然隨遇變招，雨後紅日千里遙。